还没好。我们今天中午在这里做视频，背个灯笼，脚白灯。签署命令要在90天之内，美国调查部门调查出中国病毒来源。但是呢，从这几天的迹象来看，所有的媒体都在相互掩盖，都在相互掩盖。这里面到底有什么？也就是说，所有的媒体从来不说是中国病毒，只说是泄露，意思说是意外事故。OK， 我们就按照这个意外事故去说吧，因为这是政治正确。本来是投毒，偏要说是意外事故。这些媒体多么不恐怖！所有的华语圈，所有的人都说是泄露，还在掩盖，相互掩盖。昨天，小拜登说，叫中国交出生化武器的信息，交代生化武器的信息，交出生化武器的依据，这是昨天小拜登说的。那么，我来帮这个中国和以及所有媒体帮中国掩盖。美国军方不是说有外星人吗？那么投放病毒的问题就不用中国承担吧，就说是外星人吧， UFO。 那么 UFO 投毒嘛， UFO 投毒，那么意外从中国方向出来，跟中国病毒所、跟中国人民解放军武汉病毒所就没有关系了，因为是外星人投毒。外星人投毒从哪个方向出来也不奇怪了，就从中国方向出来也不奇怪了。从中国方向出来也不一定就是中国，也不一定就是中国人民解放军，也不一定就是中国的生化武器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是外星人跟中国跟从中国方向投的毒，从外星人从中国方向投出来的这个生化武器跟人类造成的危害。比如说，中国也不用交出病毒株，也不用向美国报告病毒的来源，也不用向美国报告这个病毒武器、生化武器的依据，这不就很圆满了吗？现在全世界所有媒体几乎都在掩盖，我想就是美国调查局调查的最后结论，也可能就是一个不了了之，也可能就是一个简单的结论，就是不要追究了，不要说了。因为现在中国病毒在网上的所有信息看来，都是所有信息和所有这个科学家都是指向中国，都是指向中国武汉病毒所。从常识看，所有国家、所有人都应该认定是中国投毒、中国制造的病毒、生化武器，对人类的攻击所为。那么，现在中国病毒正在亚洲横行，正在印度、越南、台湾、越南、印度还活着，特别是台湾还活着，说明了中国投毒还没到位。sorry， 本来喉咙卡了个什么东西，对不起啊。从现在网上流传出的信息，中国病毒不仅是就是有我们以前说的，我在最早在去年3月份我就说是武汉实验室
头槽的病毒。去年三月份我就说了这个话，从现在网上的信息来看，基本上一致认为这个病毒是中国投放出来的。是不是牵了 virus 到这里了？喉咙里面总是有点什么东西啊。这里网上说中国病毒得到了法国的支持，当然法国帮助中国建立的这个病毒所是很早就网上就有了，不是现在的。但是现在网上说的比较具体的就是病毒株是由加拿大提供，病毒所的建造是由法国，病毒所的病毒株就是病毒的这个病毒的疫苗是加拿大病毒的技术、病毒的设备、病毒的这个经费支撑是美国。也就是说，中国甩锅美国，从这个信息来看，中国甩锅病毒是有它的道理的。所以说中国甩锅美国，说是美国投毒，美国也没有回应。大家都说是中国投毒，中国甩锅美国，美国没有做出任何回应。为什么美国没有做出任何回应？那么从现在看来，从现在信息看来，的确这个病毒的研究是在中国。这个病毒的研究的确是国际资本主义国家的这个发达国家综合产品。除了俄罗斯没有参与这个以外，基本上西方的发达国家都参与了中国的病毒研究，都在帮助中国病毒研究。所以全世界不谈病毒，所以美国不谈病毒，甚至不能谈中国病毒。那么现在为什么又闹得沸沸扬扬，美国要调查了？是因为美国必须向美国人做出一个解释，病毒从哪里来。美国这么强大一个国家，为什么你调查不出来？为什么不敢正视这个问题？这里边是有问题的，这里边是有猫腻的。这个猫腻就是美国参与了研究病毒，美国支撑了，用经济上支撑中国研究病毒，美国提供的提供的技术、提供的设备，帮助中国生产生化武器。至于中国生产生化武器，中国的目的，中国共产党的目标就是消灭美国人，这多么简单！也就是说，美国人自己出钱、出力、出人、出物，制造的武器、制造的武器，消灭美国人。那美国人怎么说呢？美国人肯定不好说了。所以现在我跟美国人、跟全世界找到一个推卸责任的方法、推卸责任的道理。就是美国军方不是反复在说最近要解密 UFO 这个外星人这个在地球的活动情况，这个病毒推给外星人是最好最好的，又可以做到百分之百的理由，10000000的理由有外星人投毒。本身美国就马上要解密这个 UFO 在美国的活动情况，也就是说不用中国承担责任，也不用美国承担责任，也不用加拿大承担责任。加拿大这个跟这个病毒研究哈提供了这个第一手研究资料，研究病毒，第一手病毒就是从加拿大提供出来的病毒株。那么技术和金钱人员都是美国，只是借着这个病毒所这个厂，中国人民解放军武汉病毒所这个厂，这个生产病毒这个厂是由武汉帮助建造的。也就是说，全世界资本主义国家都在帮助中国人民解放军研究病毒，研究细菌战的病毒。就是在这里哈，到底研究这个病毒是拿来干什么？或许这又是涉及到阴谋论了。
那么美国人是拿来杀美国人吗？加拿大是拿来杀加拿大人吗？法国人是拿来杀法国人吗？那么中国也有这个病毒是杀中国人吗？都不是，或许就是消灭人口。但消灭人口没有想到，中国由于中国的邪恶，直接把病毒投放出来，直接投放到美国。或许这是演习了一下，或许也是中国的私利，中国私自把它投放出来了，因为为了要杀美国人，还没有到美国、到加拿大、到西方发达国家要求投放的杀世界人口的这个时间，这个时间点可能不对。这个时间点是可能是由于中国人的这个邪恶。从这个角度来说，他说是邪恶，还是可以这样说，因为本身西方国家的投放病毒哈，可能是一次性的杀死这个消灭人口，那么现在还没有到达消灭人口的时候，共军的投放出来了，想消灭美国人。那从这个角度来说，阴谋论也好，什么论也好，也有他的理由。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说，美国人当然不好说了，因为美国人支持中国的也有病毒，投放病毒。那中国人肯定要说是美国人这个投的病毒啊，所以美国人也不敢吭气，也不好吭气，也不好跟世界人民有个交代，更不好跟美国人交代。从来也没有为被病毒伤害死亡的这个几十万人、几百万人，上好多个亿的人感染伤残，道过歉，没过哀，这些话都没有说。那么到病毒的问题到底要到达什么情况，现在完全是未知数，随时都有可能爆发第二次病毒，随时共产党都有可能进一步投毒。现在病毒的这个掌管投放完全不在美国人掌控之中，完全在中国人掌控之中，所以美国敢于叫板美国，它是有道理的。杨洁篪在阿拉斯加直接骂美国人，那是有道理的。最近这个中国人又有一个新的国事出来了，他又讲话了。他讲什么呢？中国人不信邪，杨洁篪他们讲的中国不吃美国人那一套。现在这个新的这个张伟伟说的是，中国人不信邪，就看美国的老虎能不能摸得。你说摸不得，我能摸摸试试看。在这里，我跟美国人翻译一下。张伟伟说这个话是有道理的，张伟伟完全可能投放新的病毒直接杀死美国人。美国人如果听不懂，下次病毒来了你就知道了，随时都有可能。这个觉是睡得不安稳的，当然也可以安稳，今天晚上睡下去明天就 不存在了，就像睡觉一样，就这个就结束了，其实也不痛苦，也很好，不用思想。这个病毒闹得沸沸扬扬，我们说的现实的吧，印度给入了中国投病毒，杀死美国人，现在仍然在每天增加几十万人，病毒的感染人数每天是几十万人上升，到底死了多少人？美国的印度也不好说，越南现在也比较严重，台湾的更严重啊。杀台湾人是共产党本身就是在目标之内，你台湾你说你病毒搞得好，你搞得好吗？哈哈，我就直接给你投毒，你能搞得好吗？现在台湾人怎么说？你能防得住吗？你防不住吧。共产党再给你投毒，台湾人可能你就死干净了。美国也是，美国天天说防毒，你防得住吗？中国人马上给你投毒，你防得住吗？不可能的，这是自欺欺人。那么现在脚本人签署命令，九十天之内要查清病毒，早我就说了这个话，这个结论一定是一个忽言忽语了事，就是不要谈病毒了，过去了，随便找个理由就不能再提了，从政治正确的角度不能提，不能说。那么从现在网上流露出来，脚本人说叫中国交出病毒的这个生化武器的这个信息，
叫中国交出这个生化武器的这个资料，共军会听你的话吗？除非是美国执意摧毁它，美国没有这种想法，你就不要说这个话。共产党绝对不会听你的。我们走着瞧，我们见证历史，中国会听你的吗？中国已经得到了你美国人的支持，已经长大了，还会听你的？美国人太傻。张武已经说了，中国人不信习。中国人不信习什么意思啊？不管你多厉害，我就要杀你，又怎么样？不管多厉害，我就要摸摸你。美国人能不能听懂？这是我给你翻译的。好吧，今天我们简单谈这个张伟伟说的，中国人不信习，就是要搞一下美国人，又怎么样？搞死你两个亿算什么啊？中国人有的是人，中国人不在乎死好多少个亿，只要死了美国人，中国人就高兴了。好吧，今天我们就谈到这里。今天中午这个脸上比较黑，不是拍视频的时候。好吧，就这样吧。希望朋友们订阅我的频道，关注我的 YouTube， 收藏我的油画作品。Thank you so much. See you later. Bye.